他们是昨天来的嘛？那个。那个是什么衣服啊？能看见来是，能来是叫哈。人家不知道今天是结束过几天。我咋个？如果是放假今天再算。我给他写上。我下去了。查出了。来，跟我站一块。人家帮你拍张照，给我拍张照。来。对了。哎，可这电视台是中，下次明年。卫生检查呀。我看一下。物价可贵，你给我找不到。不是光不得是2、3路是啊，他们不是一个人迫害我，他们是不是一个人迫害我。一户那养3个人够了。但是我以前从来我跟你说过，你想去政府，我以前上班哪个单位上班，平平淡淡过得很好，没有人还不如我，真的。我说实话，太凄惨了。他挺正派。但是关键现在是孩子。是孩子嘛，但是我也跟我也说，你们都是好意啊，我是肯定想给孩子治病。我回去的时候，7月份的时候，我就给孩子治病。但是呢，当时7月份那时候我去在家里的时候，在医院里住了1个礼拜了，住1个礼拜，我也没找他们政府，因为我去早上9点入院，我下午4点才把孩子住进去。入院以后呢，我是我自己带着高病，后来我不是在打那个官司嘛，也没钱嘛，没钱之后呢，对。又1个礼拜，他中间说我在住院呀，住院闹得很大了，他们心里很虚了，不管那么多，很虚了，别动虚的时候呢，转过来就是拉人悄悄就把我的孩子。不实际上要给我孩子允许，那身份证就偷了，换药啊，就已经偷偷的换了。换了以后呢，我的孩子已经鼻血肠管类死了，越渐越严重。严重以后呢，转过来就说叫我马上去，叫我转过来马上去什么？转院。转院呢，最后他们说我说我没钱了，转过来了，他们就拿孩子去捐款，叫民政部。就是各个单位嘛，司法呀，各个单位拿去捐款，捐的时候捐的那笔款不少呢，也就是说我们那屋里面照片去。自己也没给我，而且领也拿个贫困单子也在这里，单子也。那个谁，老人，我想给他商量，你要不呼吁一下。没有这很多人在这吵了。你看这个老太太就是扶着这个。别难用。这小孩都出来了。啊？对，得病。出来了。10块钱又撂过来，撂过去多少收点多了。放牌上，哎，还有料。他不能感冒。圈起来了，身上有伤啊，腿上。你介绍一下这个情况。这样子的。一开始的时候，孩子是很健康的，当时很健康的。那孩子最后呢，在2008年8月22号，从小那孩子没爸爸。在2008年，就是我都是母女3个人嘛，相依为命嘛。我跟着我母亲带着孩子，我上班，孩子都生活得很好，都很健康的孩子。在2008年的时候，就是我们那当地的官员和那个法官和那个区里的政府之类的，他们也就是跟那个什么，那些法官之类的啊，还有就是区政府、区公安局他们那一些人嘛，也就像那个什么呀，跟那个也像那个谁说的，就是陈世美跟那个秦香莲一模一样。就是说，成全那个陈世美嘛，就是迫害那个陈香莲嘛，跟我就成了那个陈香莲了，就是说实话。后来呢，就把我这样子害了，还叫我去领贫困，别的办法帮我不了，我也是个守妇道的人，也是个上班的人，但是呢，也不是好吃懒做的一个。
最后在那个2008年8月22号，居委会一个主任到我那里来，叫我去领贫困款。贫困呢，确实是批了1500块钱。1500块钱呢，以前从来没享受过政府的钱，没享受国家的救助。最后那天叫我去领贫困呢，我跟他一路去的，走到街头办事，帮嘻嘻哈哈几个人就给我按在里面，就拉在野外去了。拉在野外去给我就做什么呢？说给我找个老公，找个老公呢就拉在野外，就给我按在野外，就关了我1个月，拳打脚踢啊，这头发都脱了啊，1个月没见阳光，关在又臭又脏的屋子里头，就1个月。最后我叫我签字，我不签字，我说我凭什么签字？哪条我违法了？转过来他说，为我们把你关在这野外，你不签就签这个字。就我说你打死我，我也不会给你签字。最后不签字了，就把我送进精神病医院，3辆车送进精神病医院，就是巴州精神病医院。巴州精神病医院送了以后呢，给我关了11天，给我打针。医生检查没有精神病，都是正常的，只是说体虚了，严重性胃炎、贫血嘛，头发掉了嘛，那身上血液上裤儿都在嘛。最后呢，我妈妈们找到了，最后就报警。报完警以后，警察也没出警，都没出警。后来呢，我妈妈找到以后，就亲戚的强烈要求下，就要人回家，守着回家，守着要他们放人，他们不放。最后第2天又把我送进南充去，南充早上4点多钟，天不亮就把我又抓到南充去做假鉴定。鉴定呢，在那南充的时候呢，鉴定的时候医生说是正常的，没有精神病。就我们不能说你把人带回去吧，还有他的监护人、他的妈妈、亲戚都没在，资料不够。最后他们说6000搞定，就一进一出，跟那个南充的那个鉴定所里面一进一出的，一进一出了就去沟通，跟他拿6000。最后呢说听说那个样子拿了2万，最后就做出了一个假鉴定，司法假鉴定，鉴定我那都有材料的。哎，咱要是开碗面，咱要开碗面去了，我就给他弄碗茶，咱要就给他弄碗。就在那老房车里。这还不少啊！啊，对，他叫我明儿给他买，他叫我明儿给他买的。买啥？他们要给他买馍吃的，我来说他想吃蒸馍的。馍的。不是用那个迪斯料用的太多了吗？用那个一直就是没有钱，只能够换到迪斯的控制。他现在是这样说的，医生都是这样说的，就是生活营养不能大动，不能大跑，生活跟营养，另外就是药，和那个心理上，还有药就是第一步，如果实在是有什么，根据他的肠胃还有这个各方面的。我老头子以前那都要死的，我老头子那个，我请我老头子要死的，老头能记得弄得天天吃不了，要这个头之前他都要死的，要这一夜个头发完了。哎呀，他说他的钱丢的丢1000多，钱都要死的。他天天吃苦了，还有年9。3个小时10多年了，真的50年了。他的生存权。我的腿上也开一个吧。没有平安不容易。对，过长日子让上班去，生活工作情况。他最后要达到。也喝酒，也喝9碗面，也喝9碗面的，喝大碗面，也喝9碗面喝的。过上正常生活。单位他在吗？给你说话的。但是没有平反的，平反没有。给你说话的。平反也没有平反，也没有什么。当时他为什么没有平反？他是这么说的。照顾部是谁？就是我。你来是来考执行死刑的，并没有执行，我要高度重视。你们还要材料不？要确认2天来一起别怕死。好，要不好。哎，这就是这个毛唐建民指名的杀人犯张元华，就是他杀了人以后，他举报我儿子，有举报信，这不是我爷给你看，这是举报信，就是这么多。你们不是找律师了吗？当时找律师了吗？这是2008年的律师，原来的律师辩护了可好，人家不才拿过儿子，凶手在逃。这样，你跟我说这我还没看懂。我跟你说，这是凶手在逃，凶手落网了，凶手杀了那个杀人灭口，我们这个案子选的，这是他这个人把凶手什么意思？你说的慢点啊，我有点听不懂你这种家乡话。就是说是13年前凶手杀了人，凶手杀了人，来栽赃我儿子杀人，栽赃你儿子。哎，
公安局去抓我儿子，我儿子抓住他跑了，就监狱他都逍遥法外了。我儿子在监狱里关着，一起关了3年，因为没有证据，开庭3次判不成。那你儿子现在哪儿去了？我儿子在监狱里，现在还在监狱呢已经服刑13年，现在判了多少年？判的是死刑缓期。死缓。死缓，我儿子变成20年了。 20年，我儿子有点犟，我儿子顶底都没有这个。没有认罪，所以说给他判的是死缓，还在监狱。那后来就说是杀人犯杀了人以后又指控你儿子杀了。哎，指控我儿子。谁指控你儿子？就是杀人犯这个举报信，这都有证。那你怎么知道是他杀的人呢？他举报是连他这不就是这个信，这不是你看这上面写的，你看他举报上这杀人的事是我和徐浩就说了，他是谁？他就是这个，现在都已经确认了，为是这个事情。确认人的因抢劫罪，这不是抢劫罪会判什抢劫罪咋能判死刑呢？就是因为他想办杀了人，已经调查他都是杀人犯。唐建敏是谁？唐建敏是冒名顶替的。冒名顶替，这你看这个冒名，这上面不是验明正身跟唐建敏就验明正身，这都是杀了，现在还活得好好的，是不是？唐建敏打工又活得好。你怎么知道活得好？我亲自去取的证。亲自的就是北京的律师也去取了证，这不是没人管，现在没人管。那他不是执行死刑了吗？执行死刑了，那他还要活。家里还不是？你莫说他不是，这个他冒充他的名字。冒充谁的名字？就是这个。实际真正的杀人凶手就叫张元华。现在杀的是唐建敏，但是冒他的名字，实际还是杀的是他。这杀的就是他。杀人犯是张文华。杀人犯是杀人他，现在在绑到刑场。你儿子叫什么？我儿子叫徐浩。徐浩，然后呢？我儿子在监狱，他们是当时指控是他和你儿子一起杀的人，但你儿子实际没杀人。我儿子没杀人，他杀了人，他这杀人是他们是杀人团伙，这上面都有证据，这不是杀人团伙。那你怎么知道你儿子没杀人呢？有证据的。什么证据？有证据，你看是不是啊？有一个徐老师都是我儿子，李军就是死的，马都。徐老师就你老。徐老师都是我的儿子。我儿子就是徐老师，就是叫徐老师。我儿子叫徐老师，就是这样。然后这有证据，你看这上面写多好，这不是说的是判决书上判的是在他们在喝酒的时候把人家李军杀了，可是人家证人说李军就是其中我是虎皮相反的，虎皮相反。虎皮相反的，你知道，这是虎皮省检察院，你看冤到哪一步？我这都有证据给你看，我不是说我儿子杀人不杀人，这都有证据。